Hello， 大家好。那我现在呢，人已经在英国的剑桥啦。那现在呢是当地时间11:30。那等我12点呢，彭将将就会来接我了，我们一起去玩的啦。那这次来伦敦这边呢，他见面真的是让我太兴奋开心了。2-3年前呢，我就有看过他视频了，那他也是看过我视频了。那所以其实我们在 B 站的私聊那边是有互动了。这次难得我来到欧洲这边呢，然后就想要找他。各位不知道是，其实整个过程还是挺曲折的，因为什么呢？今天是13号嘛，那我是最多也是要9号后才会得空，因为都在比赛嘛。但是呢，将将他呢已经买了7号的飞机飞去美国迈阿密和他朋友玩，所以难得遇到这样一个这样好的机会，结果正好的错开了。那结果最后呢，让我真是很震惊啊！他就选择了改签啊。那他说他美国那边是去找朋友玩嘛，所以改签是没关系的。他就改签延迟到了15号，这样就可以来带我来剑桥这边玩了。说实话，当我听到这的时候，我真是很不好意思，很震惊。原本已经安排好的行程，结果因为我就全部打乱了完了，所以我还挺愧疚，就挺不好意思的。所以最后那个改签的几千块钱，我就转给他，我买了好多手信给他啦。那这个 Royal Selangor 马来西亚的话一定不陌生了，就是我们马来西亚特产的一个金属锡做了一个相框，送给他的一个手信。然后当中呢还有一些清华的手信啦，这个是清华的书签，花的钥匙扣哦，2个书签，还有一些马来西亚的特色的食物啦，比如这个榴莲豆豆，马来人的特色的食物，还有这个榴莲的咖啡，所以就准备好多手信给他，因为实在是太不好意思了，我整个人都感觉不太好了。就待会等着看看他会带我去哪里玩啊。说实话，上天要搞你哦，真的是什么东西都会对着你干的。我是先欧洲嘛，然后过才来英国这边，所以我当初换了几千块的欧元，我换了很多，我知道我不会花那么多的，但就换多一点，预防万一可能要买一些什么消费品还是什么。剩下的呢，我就会把它换成英镑，然后来到英国这边继续消费。结果我欧元在几天的时间内从4.68跌到4.44，跌了整6%，所以我什么也没做，我换了这好几千块，就超过10,000块马币，全都不见了，哎，就不见了6%啊！哇，说实话，这样情况下你让我换成英镑，换就亏了，我直接不换了。那如果不够用，我就直接用我的 credit card 直接来马币消费更便宜了。那这个欧元就留着吧，之后看什么时候再来欧洲，再消费。这是第一点。然后第二点，我到达伦敦的时候呢，原本是能够赶上最后一趟航班，结果飞机延迟20多分钟，我就这样错过最后航班了。所以我在伦敦的机场躺在地上那边睡觉，到凌晨4点多5点我才有火车过来，在那边也不好睡。我也不想，哎，那就看个电影打发时间吧。结果我就看了那一部台湾拍的那一个《咒》这部恐怖电影，真的太恐怖了！我看了5分钟左右，我直接关掉了。那机场是很亮，很多人流走来走去的，但是我还是很怕，所以我就关掉了。我来到这边的7点多，我想赶紧进来房间睡觉哦。我之前就已经和酒店提前联系的，要 self check in， 他已经把我的钥匙提前放在一个密码箱里面了，我就直接取就可以上来睡觉。结果前台失误，把我的钥匙给了另外一个租客。9点我才进到了我房间补眠，就补了1个小时多，然后肚子太饿了，饿了起床，然后吃了，然后就整理到现在。好像啰嗦的有点多了，所以我们就跟着我们的导游江江一起去游玩剑桥啦。Hello。你好，哦，终于见到本尊 ，Hello，Hello，怎么样？你怎么样？啊，这个送给你的手信 ，Hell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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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大家好。终于两个不同的 angle， 对呀、啊。你住不远，就住旁边。还行，12分钟这样、哦。是吗？对。你们可能不知道体团的悲惨经历。我在酒店有拍，有讲了，太惨了。这个都悲惨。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美丽的剑桥。全都是中文字，这块全是全都中餐，好多中餐街，所以我就问江江是不是唐人街？但不是唐人街，霍金骨头店。糟糕，我要反省啊！不认得我，不是，只认得你，认得你不认得我。这是 a clear soup
劲绕着去。要反省啊！反省一下。我们现在往剑桥市中心。行，市中心。然后这个主要大的学院，耶稣学院呢，三幢学院、三一学院都在这边，还有国王什么来着？那个是霍金的学院，公院批次这个学院。这个是看。我之前一直以为剑桥和牛津好像就是好像清北这样隔一条马路而已，然后一看地图，剑桥就是个大学城，是一个 campus， 但是就是到处都是学院。哦，那和德国挺像，是吗？就等于是你跑到各个学院去上课。哦，明白。不就不像清华那一个校区？不是校区，它没有校区，它就是按照学院这样子走。我在德国的时候，我这个相机和我三周稳定器加起来有6000-7000块，落在巴士那边，直接走了。巴士那边，然后呢？那怎么办？就行。干早，我录了4天多的那个 vlog 全在里面。我还没备份。那这咋办？这是新的。啊，没有，不是。哦，已经拿回来了。我就在那边干着急。那巴士绕了一大圈回来还在呢，有人看见了拿给司机。哦，这么好，那挺好的。所以我对德国人的印象直接加满，拾金不昧。你真的是祸不单行，这次。那时候我整个要哭啊！我拍了4天多的素材。我也是，我每次我去哪用，我觉得丢啥都行，丢钱包。不可以丢 SD 卡。就是照相机够。对，我也是和我的学弟说，设备丢没关系。有一首诗，嗯，徐志摩，一个诗人写的，就是再别康桥，叫什么？轻轻的，我读过，轻轻的我走，就是我轻轻的来，回忆已久，就是在这，对，你是对学习更越来越有兴趣？科研啊，不是在学习，那当面是做研究，其实还挺爽的，是不是？哦，真的？对，研究那种火箭啊，发动机推进啊。我觉得就是我进桥这几年，就感觉把我对经济学的这个热爱就给消磨完了。哦，刚才我们看了那个达尔文，达尔文，我刚才差一点说了达芬奇，对，达尔文的手稿 ，same thing， 对，而且一翻就是那个基因，那显性隐性基因，对，而我当时我根本没看懂，对，我在和他解释，这是渊博。哇，这曾经在中学学的，他都直接告诉我们公式，真的没有想过竟然有一天可以摸到它推导。对，我以前我也他推导的过程，哇，还挺爽。摸到它的推导过程，挺爽。对啊，哇，对，而且随便都能翻。我还以为会有什么需要填什么表，然后他会审问你，结果啥都没有。你看到时候他就直接找你。对，挺震惊啊。翻完就走。这是皇后学院。这是当初牛顿造的桥，说没用一个钉子，但现在好像现在有钉子了，对，因为塌了。那咱们就来这里吃披萨去，在好多年以前嘛，几十年前都是让剑桥的科学家在这里边吃啊边探讨科学研究啊，然后他们发现了这个 DNA 会携带这个基因信息，我们就来这科学的氛围吃披萨去。直播聊天，耶，我们都
么的专业。来打个招呼。锦囊发型很乖呀。后面这一个就是传说中啊，传说中的呀，发现那个牛顿的苹果树，那个是凭牛顿的房间。对，那个、他这个一般就是三学院说谁考试考得最好，就会让谁去住这个房间。哦，对对对，哦，对，所以是考试第一名的人住，会在这个房间。哦，莫大荣幸哦。刚刚有一个导游在边直播，带观众游剑桥。现在体验一下，只有剑桥有这个，是别的地方没有。太棒了，来之前大学可以这样体验。对啊，没有，其他没有人，其他地方合适这样的工作。有多么的吓人，坐在这个船上。来，哎呦，我去，差点就滑不回去了，太累了。然后我现在一个。哎呀，金堂哥，哇，成功！哦，确定，开始滑手，还在欣赏。现在回的时候已经第一了。大家弹幕投下票，如果觉得金堂今天会幸灾乐祸的掉水河里的。感觉掉水的概率应该零了哦，真的、啊？估计吧，这么厉害呢？哇，要累死啊！人家一般都是可能是四个人坐，然后每个人滑个20分钟，人觉得哦已经差不多了。真的是没力气，要死了！太惨了，浑身都是汗。华汉和我说：“怎么那么沉啊？”我心里面感觉是，大姐，我拿那么沉的东西滑了一个小时半，这个是。一半的，然后600多，还没算半个小时呢，所以应该消耗800多了。没有一半才来记录。对，博主的日常，吃个饭拿相机。大家有没有想让我们改行改成吃播博主？江江带我来到了这个一个档口，这边是马来西亚餐的，全部都是哇，好两三周时间没吃了，哦，真的，对对对，很有点想念，对，然后江江他也没吃过，他让我推荐几个地道的，很新的嘛，然后有好几个，这个是在剑桥的一个好像萨马拉的那个地方，有对。些是有些日式就不是我们地道，最地道一定要试的话就这个冰城炒粿条，它就是河粉，它是炒河粉，马来西亚的那个炒法，这个拿西拉吗？对，这个也是一定要试的，是我们马来西亚的基本早餐都会吃的了，是吗？然后配这个鸡煮饭，我们叫忍当鸡羹啊，它是一个煮饭啊，是马来人一个特殊的煮饭，挺好吃的。冰城的阿三拉萨，它是一种很特殊的辣，有点难形容，有点酸酸，带一点酸酸这样子。Nasi goreng 也是。哦 ，Nasi goreng。对。哦，每个都是马来人的炒饭。还有一个虾面。这个是日本料理。它名字叫日本料理，但我看它形状比较像是虾面，可能翻译成我老外听得懂。今天你想吃哪一个？就这个。哦这个，那现在我们给他上了，是吧？再给你试两个，我还是这个，炒粿条拿去了吗，老板？其实我跟江江已经吃了，两头，但我也要让他试，没办法，我们都叫了两道菜。刚刚跟老板聊，他在那边待了好久，也是一段时间没听见那么熟悉的口音啊，就一直在聊，对，聊得挺开心啊。把那姜材料要帮我生产，老板啊，谢谢。这边很多扒手啊。哦，这个也是啊。没有啦，你不小心就不小心真的。你在这边几久啊，老板？我在这边在英国30年了。哇！试试了没有？还没有。你还没试试我就来了吗？哦。Thank you. Okay, enjoy. Hope you like it. Wow.
下这个马来西亚的美食宣传。但我现在感觉是好多，怎么吃得下？刚拿到了这个满满的两大盒，这个马来西亚的 street food。对。但我现在的第一感觉是我们根本吃不下，我刚刚才吃完了麻辣烫。刚刚我想的是就是好奇，我想尝一口。没想到给了这么一大盒，给了老板很热情，给我们买一大盒吃一口。我现在去国王学院的那个草坪上。Okay. 对，我第一次吃马来西亚菜。对，让江江看他第一次吃马来西亚菜。哇，让他品尝一下，品尝一下。虽然我们已经吃了一堆。美了，真的，好美好美。哇，你看我们坐在哪里吃？我们坐在这个国王学院草坪前面。这里吧，挡太阳。它这个，哎，这个有点像兰巴人丹山吧？对，哇，它料还挺多的。然后这个是炒果条，炒果条，它的饭是正宗的，有烟、哦。我刚看了，我看它打开来，我看见了啊，所以是正宗的。确实是整个炒粿条精华。嗯，怎么样？好吃。我试试一下，看一下那个味道。Oyster。嗯 ，Oyster 对。Oyster。哇。它这个辣椒是我们马来西亚一个很特殊的马来人的特对三八、那个、对对，试一下拿西冷马。但用筷子吃实在有点太奇怪了。哦，是吗？啊，试试下，嗯，有吧，有有有到，正宗，嗯，味道味道有到到位，嗯。今天本来是在图书馆里学一天，然后去每个图书馆打卡，没想到，应该还来得及吧？今天有关了，七点，行，吃了得马上过去了。嗯、那个纳西人嘛，翻译了其实叫拉屎泥嘛，然后后来觉得好像不太文雅，才改成椰浆饭。它是真的因为是拉屎泥吗？对对，它如果按照音译、音译的话，就是拉屎泥嘛。嗯，可它不辣呀。是不是？四川人。小儿科。哦，我以为椰浆饭是那个红椰浆。它这里不是，一般的话，如果马来人做，他会用那个椰子，椰子树的椰皮包起来。哦。然后再包成一包，对，包成一包，哦，你就这样买一小包一小包买，对，一小包也就两块钱马币这样子，这么便宜，嗯，就拿走吃，所以算是挺常吃的。夏天了，夏天吃芒果，我们没分夏天。哦，好吃。说饱嘛，但其实吃着吃着又可以吃，但吃完是不可能，鼻子要炸。看我眼皮子就知道我很困，吃太多了。刚刚一吃完，我们的第一感觉就很困。我原本还打算去图书馆拍好久的学习 vlog， 那一会儿我逼迫其他去学习，我帮你们开着镜头。所以我们现在在个咖啡厅这边，买了两杯冰咖啡，太困了，不然拍不了视频了。江江和霍金的合照，和我的邻居合。对，霍金就住这间家，他就在这儿嘛，他在看烟花。哦。这边他在这看烟花。我就在这拍的。对，他就在这嘛，然后我跑出来，然后我说给我。哇，这是经济系的，啊，这两个经济系，三个经济系的。哎，咱们昨天好像也有来这是，你听一下，这是哦，经济系的图书馆 ，library。